麦迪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欧尼黑米。是这样，今天看到，不是今天，是这两天看到很多那个外国媳妇哦，在拍，就说关于他们丈母娘、丈母爸来中国发生的一些事情。今天这期视频我们也来说一下这些啊。首先说一下我的丈母娘和丈母爸哦，他们是来过中国的，他们是在2019年我和蜜准备在中国举办婚礼的时候来的。他们是怎么来的呢？你去接他们？对，是我和蜜在举行婚礼前的可能有20多天一个月吧，我们两个开车从我们中国我们的家开到了老挝他爸妈妈的家。当时开车是开了3天的时间，其实正常的话不用开3天，但是因为是我一个人开，所以我是白天开车，晚上就是随便找个服务区下去就休息，晚上就这样走了3天，然后到达了老挝的家。给大家今天也主要说一下，就是蜜的爸爸妈妈来我们中国以后有2件事情让我有点惊讶。你能想起来是哪2件事情吗？你想不起来哦，那我来给你说一下。我们他接过来以后最早的一件事情是，有一天你爸爸然后在我们家门口站着，我们有一个邻居路过我们家的时候，然后我也在门口嘛，他就问我说，哎，那个涛涛，这个门口站的这个是你那个同学吗？哈哈，这件事我印象真的是特别深，就是蜜的爸爸居然被别人认成了是我的同学。为什么会被认成我的同学呢？因为真的特别年轻，可能很多人不知道，我比蜜的爸爸只小10岁，就等于是我不是89年的嘛，然后蜜的爸爸他是79年的。我记得当时结婚的时候，我是2019年结婚的，等于我是正好30岁，蜜的爸爸是40岁。真的，他爸爸也就是感觉长得年轻，被认为是我的同学，是好，不知道是好事还是坏事，是感觉我年纪大了，是和他是同龄人，还是说感觉你爸爸年轻，我们是同龄人。也不知道。再说一下第二件事情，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结婚当天举办婚礼的时候，有一件事情让我非常非常感动，就是那个你爸妈妈那时候给我们俩一人包了一个红包，1人5000块，哇，那个钱就是当时蜜姐我们结婚的时候给他们那个给的彩礼，给了不到3万，然后我们结婚的时候他们拿出来10000给我们俩作为那个结婚的彩礼，真的真的特别感动的。本来你说彩礼给的也不多，然后他们还拿出那么多钱来给我们俩作为红包，算一下的话等于我们结婚的彩礼只给人家给了10000多，太好了，这么好的岳父岳母真的太少了。韩涛，还有一个事，他们特别开心。啥事儿？我爸爸妈妈不是在了我来到中国了，我回去，然后他们坐个飞机，他们特别开心。对，像蜜刚说的，就是他爸爸妈妈就是从中国回老挝的时候坐飞机回去的，特别开心。因为那时候来的时候是我专门开车去接了一趟接回来，回去的时候就是我一个人嘛，我那个坐飞机，他们从我们西安。因为从老挝到飞机，从中国到老挝坐飞机要转机要2次，从我们西安坐飞机到那个昆明以后，然后从昆明再倒个机才能到他们老挝境内。当时候我是送到昆明，给他们再坐上飞机以后，然后我回来了。当时那时候2019年飞机票也不贵，当时一个人下来是1000多一点才，特别特别便宜。坐完飞机以后，他们回去以后是不是特别开心啊？是的。那确实是，你说这个要是作为老挝的普通家庭和普通人。他们真的是很难坐到飞机，这样你坐个飞机去回去以后，和亲戚邻居包括朋友聊起来以后，哎，说哎呦，我那时候去中国参加我女儿的婚礼，回来之后我女婿还就是给我坐的飞机回来的，确实开心。包括我爸爸妈妈他们也没有坐过飞机的，
我也没做过。对，只做过一次。我也没做过，就做过一次。你这话说的比较矛盾嘛，啊，所以这个事放谁身上都那个开心。好吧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哎，你看朋友们都在吃瓜，这两天我们那个黄金蜜瓜哦也已经上架了，还没有发现这个好物的朋友呢可以去看一下，已经上架了哦。行，那这期视频分享到这了哦。喜欢我可以给我点个关注，拜拜了，拜拜。我去公司之前的公司就是6年3年。